难道这是印章？这鹰招似乎可以感受到尊上，要是我们再一直跟着小兰花的话，恐怕没有任何妖兽敢接近他了。那就先拉开距离。是。小鹰招，你好像长得比画册中胖了一些，我给你带了你最喜欢吃的琉璃草，那你多吃一些，法力不济只能智取，趁着你吃琉璃草放松警惕的时候。对不起了，小阴招。这个小兰花道行虽浅，机灵劲儿倒是不少。不止如此，灵兽能识别至纯至善之人，所以应招才这么信任他。